前的丑女为了钓金龟婿，不惜花光所有积蓄去整容，可令她没想到的是，医生竟把她整成了跟富婆一模一样的样子。丑女看着镜子里整完后的绝美容颜震惊了，她这辈子都没想过自己会这么美。然而还没高兴几分钟，医生就把她带到了一个富婆面前，看着眼前跟自己长得一模一样的女人，丑女当场石化了。她不可置信地问医生：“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”没等医生开口解释，富婆却直接说她想让丑女代替自己回到豪宅，这样她就可以和医生出去逍遥快活了。丑女这才明白，原来这一切都是他们两人的阴谋。富婆本是豪门阔太太，并且育有一双儿女，可是阔太太的身份让她彻底失去了自由。为了能出去玩2个月，她只能出此下策。甚至她还说事成之后会给丑女100万作为报酬。起初，丑女根本无法接受他们这荒唐的要求，但当她看到自己的家人还在病床上躺着，自己又无法承担高额的医药费后，她决定答应富婆的要求，但条件是富婆必须提前支付给她100万。听到这话，富婆和医生瞬间露出了满意的笑容。可是出身平民的丑女身上根本没有半点阔太太的气质。为了让丑女之后不露出马脚，富婆对她进行了从头到脚的大改造。首先是发型和妆容必须要一样，接着还要练习富婆的仪态和习惯。更重要的是要让丑女认识豪宅的每一个人，从儿女、老公再到管家、佣人，丑女都要一一熟知。看着眼前被自己打造出来的完美替身，富婆满意极了。接下来她就可以肆无忌惮地出去潇洒了。很快，丑女就怀着忐忑的心进入了豪宅。一看到这几层的大别墅，她就惊呆了。里面到处都能看到佣人忙碌的身影，这是她这辈子从未见过的豪华。房间里柔软的大床也是让丑女狂喜。更让她爱不释手的是箱子里那些名牌包包，里面的任意一个包都足以让她奋斗大半辈子。这让她更想不通富婆为什么要离开这里。但很快她就迎来了第一个难题。这天，她看到富婆胖乎乎的儿子很是喜欢，于是便上前逗他。没想到儿子却被她吓得大叫。小姑子听到动静，赶紧过来查看。她没好气地质问丑女又对儿子做了什么。就在丑女不知该如何应对时，她突然想起富婆交代过不要过多的和小姑子交流，因为她是个非常精明且刻薄的人。吃晚餐时，丑女竟满脸慈爱地关心起了儿子女儿，这让小姑子和佣人都感到很奇怪。一个人的转变为什么会这么快？明明之前她还是个从不在乎孩子的母亲，现在怎么就像换了个人一样？更让她震惊的是，对海鲜过敏的富婆竟然在饭桌上吃起了虾。佣人吓得赶紧给她拿来了过敏药。小姑子大声训斥她是不是疯了？你自己对海鲜过敏你都不知道吗？不及时吃药的话你会死的。丑女这才恍然大悟，因为富婆给她培训时根本就没说这回事。面对小姑子的训斥，丑女赶紧找了个蹩脚的理由糊弄了过去，然后心虚地离开了饭桌。在富豪没回来之前，她的任务就是照看好2个孩子。可偏偏意外发生了。这天儿子在独自玩耍时，爬上围墙去够被挂住的羽毛球。等丑女发现时，儿子已经摔了下来。她立马把儿子送到了医院悉心照料。可儿子醒来的第一句话却是：“妈妈，不要打我，我不是故意摔下来的。”听到这话的丑女懵了，她很快意识到，可能富婆之前对孩子们非常不好，所以孩子才会这么怕她。这让丑女瞬间对儿子心生怜悯，但是女儿却并不待见她。一看到弟弟受伤了，她就立马打电话跟爸爸告状，说妈妈让弟弟受伤了。第二天，丑女便带着出院的儿子回到了家。一进门，她就看到了客厅里摆着的行李箱。佣人立马说：“这是在外出差的男主人富豪回来了。”还没等丑女反应过来，富豪就对着她劈头盖脸的一顿臭骂：“我每天给你这么多钱，让你好好照顾孩子，你就是这样对待他们的吗？你根本就不配当一个妈妈！”委屈的丑女百口莫辩，她想解释却不知如何开口，只好赶紧逃离这个是非之地。她紧张地喝下一大杯水来让自己冷静下来。原本不在计划里的富豪竟突然回来了，她到底该怎么应对呢？没有对策的她只好在女佣这里了解一下富豪。从女佣嘴里得知，富豪与朱莉的关系并不好，他们常常会因为各种琐事吵架，就连睡觉都是分床睡的。替身想打电话问一下朱莉，她该怎么应对富豪，可已经在外潇洒的朱莉根本就无心接她的电话。心里没底的替身无奈只能换上衣服，准备连夜离开这里不干了。不料他刚踏出豪宅的门，就被富豪逮了个正着。他心虚地说自己只是下来夜跑的，但富豪对他的信任度为0。他以为妻子又是想要偷跑去夜店玩，于是便把他关进了暗无天日的小黑屋，让他待在这里好好反省一下。替身心想完了，自己这是跳进了一个巨大的火坑。回到家后，妹妹问富豪为什么不直接和嫂子离婚。富豪嘴上说是为孩子好，但其实是他心里放不下这段感情。几年前他对偶遇的朱莉一见钟情，两人从相识走到结婚生子，一路以来他们的感情都非常好。可是某一天，朱莉不知怎么的性情大变，整天不着家的只想去外面玩，就连孩子都抛下不管了。如今朱莉已经抵达国外潇洒了，替身艾莎则在替她受着苦。已经3天没见到妈妈的小胖整天询问妈妈去哪了，没办法的富豪只能说妈妈有事要出去几天。隔天富豪来给艾莎送饭时，艾莎苦苦哀求富豪放自己出去，并再三保证自己再也不犯错了。富豪这才答应放她出去，还特意带她换了身衣裳，不让儿子看出异常。小胖一看到妈妈就抱了上来，他明显感觉到妈妈变温柔了，不再像以前那样动不动就打骂他了。但女儿却并没对他改观，她一把拉过弟弟，冷漠地看着他，这让艾莎很是尴尬。看来朱莉这个坏妈妈的形象已经深深地烙印在了孩子们的心里。委屈的艾莎只好回到房间打电话给闺蜜哭诉。很久没见艾莎的闺蜜很是担心她，她问艾莎到底去哪了。艾莎只说她在一户有钱人家当保姆，其他的并没细说。晚上艾莎正在陪小胖玩耍，然而一下楼，她就看到家里来了一堆警察。
他瞬间被吓了一跳，桌子上的花瓶也被他打碎了。艾莎究竟为什么这么害怕警察呢？是因为她在整容前天天受到村花的欺负，这天实在忍无可忍的她直接将村花的脸按在了烧烤架上，村花也因此毁了容。这对村花来说无疑是毁灭性的打击，很快她就报了警。害怕被抓的艾莎只能四处逃窜，一直没抓到艾莎的警察只好对她下了通缉令，这也成为了艾莎决定整容的重要原因。警察这次来也是为了问问他们有没有见过此人。艾莎看着通缉令上整容前的自己，只想赶紧逃离这里。大伙都很奇怪为什么艾莎会这么紧张，看到警察又单独过来找自己，艾莎吓得连连后退了几步，以为警察这次就是来抓她的。她甚至已经做好了拿刀和对方拼死一搏的准备，但没想到警察只是过来叫她注意一下画像上的人，因为这个人十分危险。此刻的艾莎十分庆幸自己整了容，并答应朱莉成为她的替身，这样警察就再也找不到她了。事后，艾莎给远在美国的朱莉打去电话，告诉她今天警察找上门的事。朱莉淡定地叫她冷静，你已经不是以前那个丑女了，现在你的身份是豪门太太，所以你压根就不用担心。可就在这时，富豪推开门走了进来，他以为妻子又在背着他跟别的男人打电话，便一把抢过了手机。电话那边的甄夫人朱莉立马掐着嗓音说了2句话，听到电话里是女生，富豪这才相信了妻子。然而第二天，艾莎就迎来了他最害怕的事。一大早，小姑子就对他说，今天豪宅里请来了一个新的保姆。刚听到这个消息的艾莎还很高兴，但当她看到保姆后，心瞬间就提到了嗓子眼，因为这个新来的保姆正是被她毁容的村花。只因嫉妒女孩长得丑还有男朋友，村花就天天变着法的霸凌和欺辱她，甚至还抢走了她的男朋友。这天实在忍无可忍的丑女终于反抗了，她将村花的脸死死按在了烧烤架上，这导致貌美的村花直接毁了容。不肯善罢甘休的村花立刻报警通缉了丑女，而丑女因为害怕坐牢，竟直接跑去整了容。万万没想到，医生却把她整成了豪宅夫人的样子。丑女就这样成为豪宅夫人的替身，进入了豪宅。可她最担心的事终究还是发生了。这天，被她毁了容的村花突然来到了豪宅，并应聘成为了豪宅的新佣人。这也就意味着她接下来要天天和自己的仇人朝夕相处。虽然她现在已经改头换面，有了高贵的新身份，但她面对村花还是免不了的心虚。于是她当场就表达出了对这个新佣人的不满，让她赶紧离开。然而小姑子却说，这个家还轮不到她做主，她想招什么人就招什么人。村花就这样在小姑子的力保下留了下来。没办法的艾莎只好回到房间给自己壮胆，她疯狂暗示自己村花一定发现不了自己。为了不被认出来，她还将一直佩戴的项链摘下藏在了抽屉里。第二天，村花来到艾莎的房间整理，正当她要把衣服放进柜子里时，却突然看见了艾莎的那条项链。她越看越觉得这条项链很是眼熟，这时她突然想起，这不就是之前丑女戴着的那条吗？此刻的她开始产生了怀疑，难道说丑女就藏在这所豪宅里？突然艾莎走了进来，看到这一幕的她吓坏了，她立刻大骂村花作为一个下人怎么敢动主人的东西，生怕村花会怀疑到她头上。另一边，富豪也察觉到了妻子的怪异，从前的妻子嚣张跋扈，整天不着家，对孩子们也是非打即骂，现在的妻子却宛如换了一个人，不仅变得温柔顾家，还对孩子们特别好。为了搞清到底是怎么回事，富豪特地找了一个狗仔，让他时刻跟踪监视妻子，一发现什么蛛丝马迹就告诉他。这天艾莎出门和好闺蜜见面，但闺蜜并没认出整容后的艾莎，还以为她是个发疯的陌生人。直到艾莎讲出了他们儿时的丑事，他们才相信了眼前的人是艾莎。接着艾莎把她最近经历的事全都告诉了他们。闺蜜听后很是震惊，这电视剧般的情况竟真实的发生在了身边。但她更担心的是艾莎这样迟早会穿帮，她劝艾莎最好趁早离开豪宅。不料三人相聚的画面被富豪派来的狗仔拍到，他立马就将这张照片交给了富豪。富豪看到后对妻子又多了几分猜疑。不久后艾莎回到了家，一回来小姑子就嘲讽她连自己儿子的生日都忘了，你可真是一个好妈妈呢。艾莎赶紧找补说自己没忘，只是她准备的惊喜有点大，还没布置完。第二天艾莎就给小胖举办了一个生日派对，这可给小胖高兴坏了，因为妈妈之前从来都没有给自己过过生日。富豪看到艾莎对儿子如此上心，不禁露出了欣慰的笑容。这时村花提出要给他们拍一张全家福，然而就在拍照时，小胖不小心扯到了艾莎的裙子，导致她后背上的疤露了出来。富豪看到立马问他这个疤是怎么回事，因为他记得妻子的身上并没有疤。正当他想上前查看时，替身艾莎赶紧打岔说这不重要，就是不小心受伤留下的。事后富豪思来想去还是觉得不对劲，这时艾莎找到他，对他说自己想出去做个头发，很快就回来。富豪面带笑意的同意了，然而妻子刚转身，下一秒他就打电话叫狗仔盯紧妻子。果不其然，狗仔看到艾莎打车来到了贫民窟，他本是想回家看看家人，可犹豫片刻后，他还是没有勇气下车。他不知道该如何向家人解释这一切，因为这实在是太荒谬了。晚上狗仔把拍到的照片交给了富豪，富豪一看瞬间火冒三丈，妻子果然又在骗他。第二天艾莎拿包准备出门时，突然看到富豪桌子上放着偷拍他的照片，他质问富豪这是什么意思，你一直在偷拍我吗？富豪没好气地说，你还好意思问，但凡你嘴里有半句实话，我至于偷拍你吗？艾莎彻底慌了，莫非富豪已经发现她是假的了吗？不知所措的艾莎赶紧给闺蜜打去电话求助，闺蜜劝她最好现在就离开，她会和朋友在老地方接她。约定好后，艾莎便准备偷溜出去，可谁知她刚出来，小胖就缠着她陪自己玩。为了不耽误时间，艾莎骗小胖说一起来玩捉迷藏的游戏，等小胖数数的时候，她就偷偷溜走。然而下一秒意外发生了，正当艾莎准备走的时候，小胖突然晕倒了。
她赶紧把小胖送到医院，然后打电话告诉闺蜜自己暂时走不了了。在艾莎悉心的照料下，小胖终于好了起来。富豪也把他对小胖的好全都看在了眼里，他开始对妻子有了改观。或许妻子是真的发自内心的改变了呢。晚上，富豪邀请他一起出去走走，来到一张长椅处，富豪深情地说：“这是我以前向你求婚的地方。”见妻子没有什么印象，富豪准备带她一起重温一下当时的情景。随着两人一起在路灯下缓缓起舞，气氛也逐渐开始加温。艾莎好像对眼前的男人逐渐有了好感，而富豪却还在傻傻的以为这是他的妻子改变了。殊不知，他真正的妻子早就远赴国外潇洒去了。眼前的女人对他来说只是个陌生人。躺在床上的艾莎辗转反侧，她心里清楚的知道自己只是个替身，绝不能对富豪动真心。可就在这时，富豪突然敲响了她的门。看着富豪醉醺醺的样子，艾莎本想让出卧室自己去房间睡，然而富豪却拉住了她的手，深情地对她说：“我们能不能回到以前恩爱的样子？”艾莎就这样半推半就地接受了。第二天一早，艾莎看到床单上有血渍，后知后觉的她到此刻才明白自己昨晚到底干了什么。为了不被富豪发现，她急忙把床单拿去清洗干净。随后，艾莎给甄夫人朱莉打去电话，想跟她说辞职不干了的事，因为她实在是太害怕了。可朱莉根本没有给她商量的余地，直接命令她不准走。如果你走了的话，我立马就报警抓你。无奈，艾莎只好心惊胆战地继续假扮朱莉。在接下来的日子里，艾莎每天都像个贤妻良母般的照顾一大家子人，还常常会陪孩子们一起去海边玩，和富豪的关系也越来越亲密。现在的她已经彻底融入了这个家，两个孩子也都越来越依赖她。然而好日子还没过几天，远在美国的朱莉突然跟医生闹掰了，两人就此分道扬镳。玩腻了的朱莉也准备回去继续当她的阔太太了。这天，艾莎正跟富豪带着孩子们在海边聚餐，不料这温馨的一幕却正好被回来的朱莉看见了。她的心里不知怎的竟升起了一股醋意。趁着艾莎来卫生间洗手时，朱莉出现在了她面前。